Hello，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那么我的火纹今天刚刚到货，虽然晚了一点但也算是玩上了不知道你们都到了吗？那么这个游戏我刚才也是体验了一下感觉内容呢还是比较丰富的我觉得也是需要花一些时间才能玩明白的。我个人觉得，即便你对这个类型不是特别感兴趣的话，你也可以都来试一试。因为这一次即便你这个战棋玩的不是特别 happy，你也可以在别的地方找到一些乐子里边的这个元素还是比较多的。那么我们现在就话不多说开始一个新的游戏。关于难度方面呢，我就选一个普通再加一个经典模式吧就是说难度没那么难，然后角色死了以后不能复活比较原汁原味一点。お主、そこで何をしておる？いかにしてここに入り込んだのか知らぬが、わしの寝顔を盗み見るとは、なあ、もそっと近寄れ。お主の姿をよく見せよ。一体何者じゃ？空ごとを悪でない。わしをからかうのも大概にするのじゃ。空ごとを悪でない。お主、人間と言うたな。ならば名を名乗れ。おれ、徳仙子。なるほど、さすがは人の子、耳慣れぬ名じゃの。人間なればこれにも答えられよう。何の節の何の日の生まれじゃ。なに、わしと同じとは。おかしな偶然もあったものじゃ。何やら懐かしい心地がするが、わしはもう一眠りするかな。おい、そろそろ起きろ。またあの夢でも見てたか。お前の話を聞く限り、そんな奴に会ったことはねえんだがな。まあいい、そんなもん忘れちまえ。俺たち傭兵の仕事は命がけなんだ。さあ、とっとと支度しな。次は王国での仕事だ。少し距離があるから夜が明けたら出ると言っといたろう。突然申し訳ありません。こんな時間にガキどもが揃って何の用だ。実は私たち盗賊団に追われているんです。盗賊だと？ええ、野営中に襲撃されたのです。うまいこと仲間と分断されて多勢に無勢、金どころか命まで取られるところでしたよ。その割には随分とのんきな。ん？村の外に人影。かなりの大所帯だ。村が巻き添え食わないようにさっさと片付けちまうぞ。まずは手前にいる連中を始末して敵の出番をくじいてやれ。好，那么我们进入了第一场战斗啊，这应该是一个战斗的小教程啊，教我们一些战斗时候的基本操作。那么众所周知，火纹是一款战棋的游戏，所以说我们攻击就是这样的一个熟悉的网格的样式，我们可以知道我们的射程啊，敌人也是会反击的。那么我们每一次攻击都会得到经验值，所以说我们攻击次数越多啊，就可以升级越快。同时还告诉我们武器有耐久，用完了就会坏掉用坏的武器呢就会降低威力和命中。妹子登场了没想到居然是用铁斧的。
远方的敌人这是在跑还是在跳街舞，所以他是一个骑士嘛，他拿的是一个长枪，然后他是一个弓箭，同时对这个飞行的单位有一定的克制效果。ぼちぼち動くか。运输队现在也没什么可以操作的啊，也没有什么物品，那么我们可以对话一下、啊、这个战斗的时候居然也可以有闲工夫啊来交流一波，也是非常的奇葩。然后说完话我们就待命了，我们的主角啊居然对话以后会面朝我们的这个友军啊，也是非常真实。然后我们的教官啊就提到地形效果这么一个设定，我们可以藏到这个小树林里面啊，这里其实就是一个小的植被，然后它居然是一个森林，藏在森林就可以用有利的状态来承受敌人的攻击啊，这个直接能想到的可能就是防御和闪避都会有一定的提升吧。我们现在在了敌人的这个射程内了，哇，这个反击也伤害太高了。我们的妹子已经快升级了，因为她已经打了好几次。蓝橘子，这是个好机会啊！把它交给我的战技让我用一下。剑术或枪术对应新战技，然后还有信仰，就是魔法，所以说应该还是比较丰富的吧。那么我们现在会的是一个猎击。刚才也是提到，用战技的时候，它的武器耐久的消耗就会更多。我们试一波这个弓箭，但感觉他真的是有点瘦啊，瘦到不像一个战士，你知道吗？像一个模特，战场上的模特。哇，还差四点就升级了。那么也是提到了道具的使用啊，这些也都是非常简单理所应当的操作了。出来了一个搅局的小精英怪。然后也是注意到它的这个右边有一个绿色的东西，那么就是提到啊，打倒这个右侧显示图标的敌人就会掉落这些东西啊，所以说，这个应该还不错啊，先从它开始击杀吧。我们依然藏到树林里，没法移动更远了，那我们就尽可能的近一些。他们应该会优先打我们躲在树林里的枪兵，弓手的位置就不纠结了，随便放一个。What the fuck！ 他居然啊，看起来这么猛，居然一打直接是一个 miss。原来他也有参战，我以为他全程教官啊，这个直接是 no damage 啊，连伤害都够不成，所以说骑马的就是比啊走路的厉害。当伙伴在附近的时候攻击的话，就会有一个连携攻击的效果，说白了就是旁边有人会更强嘛，就是这么一个东西。那么关于火纹这个游戏啊，其实还有一个地方啊，就是在于我们如果人物升级之后呢，会随机的加一些点啊，所以说就有了这个大家所说的这个凹点这种玩法啊，也就是说我们通过不断的存档和读取啊 SL 来让我们这个加的点符合我们心中的那个想法，简单来说大概就是这么一个意思吧。所以说对于一些有强迫症的朋友，可能会把这个游戏的时间啊，这个延长到特别长，因为可能你一场战斗如果不满意要打很多遍，
当然我觉得这个一周目来说应该就是随便打就可以过关。には己が命の誠の値打ちなぞわからぬじゃろ。まったくわしがお主を導いてやらねばな。あわしの名はソティス、始まりのものと呼ばれておる。ソティス、それに始まりのものか。一体誰にそう呼ばれておった。何それが宣告は。するりと、なんじゃその顔は。おぬふん、ならばそのわらしに命。そうじゃ、よくわかっておるではないか。しかしとっさとはいえ、ようとき。再び時を動かせば、あの斧はお主の背に見事に吸い込まれ死ぬじゃろうな。当たり前じゃ。はあ、お主のせいでわしまでこのような目に。一体どうすればよいのかの。そうか、止めた時を巻きも。できそうじゃ。まったく世話の焼けるやつめ。巻き戻る時はわずかなれど、何が起こるか知っておれば命を守るのはたやすかろう。では行くぞ。炎をその身に宿せし者よ、時のよすがをたどりて。の好む国を答えてやるがよかろう。そうでしょうね。衰えたとはいえ、帝国の培ってきたものは他の日ではないわ。おしゃべりはそろそろ終わりにしてくれ。大修道院へ向け出発するぞ。おっと、話の続きはまた後でだな。白雲の章、大樹の説、三つの学級。オグマ山脈から吹き下ろす冷たい風が弱まると、フォドラの大地は豊かな緑を芽吹かせ、一年の始まりを告げる。やがてその緑が大樹へとなるように、人々は自らの生が実り大きいものとなるのを祈って年始を祝うのである。遥か太古よりありし地フォドラ、天上より女神の見守ると言われるその大地は、三つの勢力によって統治されていた。千年以上の歴史を持ち、フォドラの南半分を支配するアドラステア帝国。その帝国の北側、寒冷な大地を王と騎士たちが治めるファーガス神聖王国。そして大陸の東側で、王をいただかず有力貴族による共同体をなすレスター諸侯同盟領。かつては戦乱の嵐が吹き荒れた大地も、今は三勢力の均衡により
平穏が保たれていた。士官学校の様子はいかがでしたか、セイレン。さて、君には士官学校の三学級のうち一つを受け持ってもらうことになる。君のような素性のわからぬ若者に任せるのは反対だが、大司教を立っての希望でね。アドラークラッセ、ルーベンクラッセ、そしてヒルシュクラッセ、もう見て回ったわよね。新任の君、エーデルガルトが宮長を務めるアドラークラッセですね。心は決まりましたか。彼らを真摯に導いてくれることを願います。何、担任ってあんたなのか。まさか先生になるとは思わなかったぜ。カスパル君、ちょっとそんな言葉遣いでは失礼じゃない。そりゃそうだけどね、こいつに敬語を期待するだけ無駄だって。あ、先生、これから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よ。それじゃ僕は昼寝してますので。今私を見ました。お構いなく、お構いなくお願いします。ごめんなさいね、混沌としてて。ところでどうだろう先生、私たちは同年代と聞いた。今さらではあるが、学級の仲間のように話しかけても構わないだろうか。学級内では身分や年齢の差があっても分け隔てなく接することを推奨されている。私としては先生もその輪の中に入ってもらえると嬉しいのだが。先生、腹太い、素敵です。よろしく願います。ちょっとペトラちゃん、それを言うなら太っ腹でしょ。こんなに細身で素敵な体型の人に腹が太いなんて言っちゃダメよ。申し訳ないです、言葉難しい、間違いある、あります。もちろん私に対しても普通に接してくれて構わない。公女といえど学校にいる間は生徒の一人に過ぎないもの。普段はもう少しだけまともだと思うから、よろしく頼むわね先生。我们已经选好要当哪个学级的老师了啊。那么现在有一个日历，就是可以看到我们这一天呢是要上课，还是有什么事件，或者说谁谁谁啊又过生日了。那么今天应该是什么事都没有，所以我们可以散步啊。同时它还有一个排行榜的功能啊，就是看这个玩家都选择了谁去参战啊，玩家都在干什么，就是看哪个人物的选择最多，包括哪个动作啊。当然他第一次只能选择散步，所以说是100%的人都在散步。我觉得这个设定还蛮有意思吧，就是可以在这个单机中啊找到和世界的连通感，不那么孤独吧。同时还能这个八卦一下，对吧，大家对哪个妹子啊最有兴趣。那我们现在啊就走在这个修道院里边了啊，其实这应该就是我们的学校。今天是4月27号，叫大树节。我们现在这个指导等级呢是一级。啊，这个指导等级应该类似于这种教师的级别。哇，里面还有一个狗，它在摇头啊，这个是一个 hip hop 的狗。然后我们见到了这个我们的级长啊，他会告诉我们一些这个游戏的一些基本的设定吧，就是里面有这个设施啊，比如说食堂可以吃饭，还有什么训练室可以一对一的训练，然后还有这个任务栏啊，可以在这里看一些情报，他让我们定期看，更新频繁，最好养成每节看一次，还有一个就比较重要的就是这个行动力，就是我们散步的时候有这个行动力，然后用完了就结束了，但是散步的时候没事，主要还是在于完成一些任务，参加一些活动会消耗行动力。指导等级就是做一些事情来升这个指导等级，就可以提高我们的行动力。
啊，目前来看是一个这样的东西。那我们现在我们先去接几个支线任务。这个是狮子军团的一个人物啊，这个是温室灾种。这里居然是我们的宿舍，我真的不知道他们是怎么上的二楼啊。哎，地下有一只猫咪啊，好像是一个橘猫嘛。这个游戏里经常能从里面看到各种各样的猫和狗啊，感觉还蛮有意思。哎，他这里有这个，他在自说自话，我以为有支线任务，结果也没什么效果。前面这个没红发男子应该是我的学生啊，我有印象。这个人应该是一个对女生啊很感兴趣的，他应该整天都在想着如何搭讪之类的，所以说他的任务也是非常的奇葩、啊、应该是打听到了这些女性角色喜欢吃什么，所以说让我们去食堂跟伙夫来把今天的食材、啊、安排成他们的。但是我真的不知道为什么要告诉我让我去做这个任务，这种就是真兄弟是吗？把这种好机会啊都让给我。那我们先来做一下这个灾种的任务啊。这个游戏演示到这儿大家也知道了，除了刚才的那种战旗的战斗啊，还有一些这种其他的玩法。当然这期视频里面展示的以外呢，好像还有什么茶话会啊什么的，我觉得还挺丰富的啊，至少我每一个都得体验完几次以后啊，可能才会感到厌烦啊，最后还是回归战斗本源。但目前的话我觉得这些东西还是有很强的可玩性，毕竟感觉后面还有一堆东西我还没有解锁之类的。那么我们现在再去食堂里面看一看，这个食堂感觉特别像图书馆。找一下伙夫，定制菜单啊，就是说可以更细致的定制。那么我们现在就先看一下今日菜单啊，这里应该是选一些这个女性角色来和我们一起吃饭。那么我们这三个有笑脸的啊，这四个有笑脸的应该就是和我们关系不错。我还在纠结，算了，就随便选两个吧，选一个我的学生，再选一个外班的。好像后面也是可以把这个别的班的学生、啊、拉到我们的这个学籍里面、啊、类似于让他们转学。所以他们到底喜不喜欢这个？ What the fuck， 他俩居然吃的是一模一样的东西啊，这个也太嘲讽了。而且重点是我请他们吃了个饭，我的指导等级就提升了，这个真的是对教师啊，对我这名人民教师莫大的侮辱。那么现在行动力已经变成零了，不知道还能不能接第三个任务啊？我记得还有一个钓鱼的任务，我们现在去看一下啊，鱼是怎么钓的。按下 A 有个 hit， 然后圈重合的时候再按 A， 感觉有点像音游的 feel。 好，现在鱼已经上来了，每次重合按一下啊，两个 excellent 就直接完美啊。所以说啊，这么完美的一次钓鱼就钓上来一个零块钱的鱼。布告栏的任务基本上已经完成了啊，我们也是可以直接传送到那个刚才那个人那里。感觉这个妹子宗教气息很浓啊，而且很闷啊，感觉非常的冷漠，给人一种不太正常的感觉啊，应该是一个有经历过很多事情的一个女生。好吧，那我们先不管她了，我们先回去交任务。啊，总的来说这个游戏
对话也是比较多，对话量比较大，然后也是战斗的节奏也不是那么快，刚才的教程都是比较缓慢的，所以说我觉得是一个需要投入很多时间才可以怎么说呢，玩的不错的游戏吧，算是一个比较杀时间的游戏，我觉得应该还蛮好玩，目前玩到现在我个人觉得挺有意思，尤其如果你要再喜欢这种比较二次元的画风和一些这种略带养成的这种玩法，我觉得这个游戏就非常适合你了即便你可能对这个战棋这种战斗的一个形式不是那么的喜欢吧。那我们已经散步结束30号是一个人的生日，要花200块钱买花嘛，结果没想到是一个男的，好吧，我还是得记住这些人的名字是不是。那么下一次就是课题出击那我们由于刚才也是体验过战斗了，这个视频时间也挺久那我们也是给大家就演示到这儿了今天这个火焰文章总体来说我觉得还是非常 OK 的我看那个评分也是给的很高9.5分。那我们今天视频也就到这结束了也是希望大家都能尝试一下这个游戏吧，我觉得还是不错的。那么如果喜欢的话不妨给我点一个顶，顺便关注我的频道，那我们就下期视频再见，拜拜。